我劝大家真的不要买这个车载吸尘器了，因为这么久了，真的我一个满意的都没买到。这个是我去年对大家讲的话，但今天我要收回这句话了。之前踩坑啊，真的是踩麻了，换了一款又一款，要么吸力跟挠痒痒似的，要么用2分钟就没电，气得我直接搬那个工业吸尘器放车上。哎，你别说，这个效果是真的猛啊！但是谁家好人车上天天扛着这个大家伙跑呀？但今天我给所有车友们投了一个真宝藏。就是这款米家的车载吸尘器，21000帕的超强吸力，满电续航能干到40分钟。哎，过年期间我天天在网是实打实给大家测试过的，吸力续航那是双双在线。它搭载的是91000转无刷电机，将0.3毫米的细微灰尘清除率能做到97.3%，还配齐了全套的专业吸头，各种死角全能搞定。像这个细长缝隙吸头啊，伸进座椅缝隙，孩子掉的什么饼干屑啊，家里宠物的猫毛狗毛一吸全干净。软毛毛刷吸头啊，是专门清理空调出风口。还有这个中控按键的顽固灰尘，再看看这个宽幅大吸头，车脚垫、座椅上的碎纸、沙粒、零食渣，大面积一推就进，那清洁效率是直接拉满。最惊喜的是它不仅能吸，它还能吹。咱们打开这个后盖，装上吸尘配件，就是个强力吹风机。车窗缝的落叶、引擎盖里的灰尘，又或是冬天车上的积雪，一吹就干净。甚至我的车载充气床垫它都能充，连气泵的钱都省了，那性价比是真没得说。不仅能车用啊，家里的沙发缝隙、电脑键盘、窗户轨道全能用它清理，车家户外一机搞定。以后这个车内清洁啊，自己就能轻松拿捏。汽车店想赚你的清洁费啊，那是门儿都没有。最后啊，真心建议被车载吸尘器坑过的车友们试一试，这才是真正解决痛点的好东西嘛！吸力、续航、实用性全在线，真的闭眼充不亏。